这是你的，他今天怎么这样？跳成这样，全身很酸啊。那我朋友按摩很厉害，你要不要去？那没用的话你付钱，那有用的话，也是你付钱。把你们最猛的技师就叫出来。都是我。是不是有仇？我朋友不怕痛，等一下可以按大力一点。真的不怕痛？对，真的，往死里按。这里是在按什么？造成你驼背耸肩的肌肉。好痛啊！我平常刚改变，我要怎么改善？不要工作就好了。你没有这点不一样。你就是跟我有仇才跟我来按摩。我在帮助你，痒人痛，很痛。你在笑哎，感觉你很开心。不好意思。